为着发扬人西以及传统民俗技艺，培养后一代对传统人西了解，罗岗国中是来成立着武术龙西社，透过指导教练林明伟的教课，利用学生囡仔下课休困的时间来集合练习。透过镜头，咱就赶紧来看卖学生练习的成果。在你教练指导之下，冬二的社团时间还是人西。刚刚跑一圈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放下来，走四步，对不对？左看看，右看看，对不对？四步，走四步之后，你甚至会停下来，左看看，右看看，前看看，咦，看到前面有东西，你就左右。三包师，你已经确定它是一个。可能是很好吃的东西，或者罗岗国中成立武术人西队的社团，利用学生下课休困时间，学习武术人西能量的固定，有强身健体，提升学生自信心，发展学生德文地灵的教育意义。是鹿港国中武术龙狮社，我们最主要在上课当中呢，让孩子们学习传统的武术，然后学习防身的技巧，另外呢。学校也要求要有特色文化，文化的特色，所以我们有教舞狮跟舞龙。舞狮呢，我们呢有学习南狮、醒狮，然后呢，另外就是我们正宗台湾的那个正兴社火狮。然后武术的话，我们教授南北派传统武术，还有正兴社的精英拳。平时呢，学校有要求，希望借由这样的传统技艺，能够让孩子陶冶性情，增加。古早的团结，啊，若甲流传落去，啊，互咱即个武术，甲迄个做传统的艺术吼，啊来一代传过一代，莫甲即个文化无去安尼。人西爱人了好，需要严格训练。虽然愈来愈少少年人愿意学习，但是教练林明伟甲伊的师傅徐惠博表示，只要有人想要学，伊就愿意教。边摇，然后还要边进的步伐，有可能会走错步。学起来之后感觉，学久之后就比较简单一点。学了之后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技艺。然后呢，我希望可以再学更深入，然后以后把它延续下去。看到学生囡仔真认真咧向老师傅学习，学校也希望透过传承，将这挂属于中华传统的技艺，会当一代一代发展落去。台中华新闻林桂英，罗岗采访报道。